经常咳嗽吐白痰，学会2招，宣肺又止咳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潘医生。有许多人经常咳嗽，吐出白色的痰，尝试过清肺化痰的药，但效果时好时坏。那么，在面对咳白痰时，应该宣肺还是清肺呢？或者说，应该使用温性的药还是凉性的药呢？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白痰是由不同类型的痰湿所导致的。除了热痰外，表里的病位、寒痰、热痰、燥痰、风痰、湿痰等不同类型都可以出现白痰，所以无法简单的确定是宣肺还是清肺。我想分享一个真实的病例供大家参考。最近一位阿姨带着她13岁的侄女来找我治疗。小朋友说她咳嗽了1个月，每天早晨都会咳出白色的痰，虽然吃了药，但并没有好转。在医院进行的胸片和 CT 检查显示有炎症，但是使用了各种消炎药后，病情仍然没有改善。其实，在这种情况下，长期咳嗽和痰多，表明络脉中存在痰湿，而络脉非常细小，难以疏通。因此，如果经常咳嗽并咳出白痰，可以尝试通过穴位按摩来宣肺和止咳。一个是丰隆穴，一个是孔最穴。外感风寒引起的邪气累积体内，按摩此穴可以将肺经的气机调理顺畅，达到止咳化痰的效果。丰隆穴位于足阳明经，又称化痰第一穴。痰是人体水液代谢故障的产物，痰多与丰隆穴有关，与痰有关的疾病都可以按摩此穴。按在小腿前外侧，外科上8寸，具有行脾和胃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对咳嗽、痰多等症状有很好的效果。按压丰隆穴时会有轻微的疼痛感，按摩时应轻柔缓慢，每日用拇指指腹按揉3到5分钟就可以了。秋冬季节温差大，肺脏容易受到伤害，咳嗽的人也随之增加。咳嗽不一定是坏事，它是人体的自愈反应，能够将细菌、病毒的分泌物排出体外，清除肺内垃圾。但如果咳嗽反复、严重、难受，就要引起注意了。